黄巢灭亡了，就是南宋灭亡了。那他是南宋的这个皇族的后裔，就像我们来台湾的这个溥心畬溥儒在师大当教授那个溥心畬，他也是清朝的皇族的后裔。那赵孟頫也是赵匡胤的后代，皇室的后裔。那25岁的时候，他的南宋灭亡，这对一个年轻人打击很大啊。那他的妈妈劝他说：“你还是不要急着出来当官，倒不如留在家乡好好的读10年书。”他父亲不在了，他妈妈要求他留在家乡读10年书，所以真的他努力读书，35岁才出来当官，而且出来当官是被推荐的。那时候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御史就推荐他给忽必烈，忽必烈很喜欢他，就重用一个南方汉人。当时元朝的人，蒙古人对南方汉人是有一些轻视的，因为他是南宋嘛，是蒙古人的敌人。但是对于赵孟頫而言，他反而重用了，他是南方汉人里面唯一的最后一等公爵拿到那个爵位而去世的唯一的一个，很少数。那所以对我们来看，赵孟頫是在政治表现上算是非常成功，然后因而影响到整个书坛的一个人物。他的书法在学习上，我一直觉得，当时南宋末年到元朝初年是流行颜真卿的字，就是圆圆滚滚的，然后写得肥肥厚厚的这种颜真卿的字。那所以对赵孟頫来讲，他这个也熟悉，这里面就有一点点颜真卿的味道。然后所以颜真卿的圆笔呢，是我们在学颜真卿学这个赵孟頫很重要的颜真卿。然后赵孟頫当时也为了要对这个圆圆滚滚很弱的这种胖胖肥肥的字进行改革，所以他当时的想法是，如果能够把这个字推到王羲之、魏晋的风格，那会更好一点。他的想法是说，能够改革目前的这个书坛的糜弱，最好找这个时代没有人写的字，那就是王羲之的字。他这么想。王羲之的字呢，又称为侧笔书法。在老师的书法史的理解里面它的分量凡是属于侧笔书法的体系，这个体系的所有的书法家，约占整个中国书法史60%这个强度。也讲一半都是用侧笔书法所写出来的书法家，在书法史里面有这么庞大所以我们如果能够懂得侧笔书法，对你整个一半的书法史，你就有机会可以认识。就是我在教为什么要选择这些字帖的其中的重要原因，就是对侧笔书法60%的王羲之书法体系会有一些认识。这个你们要记住我为什么要教这个帖？很多人常常问我，老师为什么要教这个帖？我的回答是，这就是我的答案之一，就是如果你懂得学习侧笔赵孟頫的楷书，因为王羲之的楷书一件不存，王羲之的楷书一件不存你如果要学习它，必须要从旁敲侧击去学习。那赵孟頫的三明记恰好是楷书，里面有浓浓的王羲之的味道，对学侧笔书法的楷书是有绝大的帮助的。这样了解了吧？这是我的。有很多人问我其实就这样回答他因为我们要学习侧笔楷书，侧笔楷书王羲之真迹一件都没有，但他的比例呢，就是整个书法史以王羲之为首去研发下来的这些体系，有60%甚至就是超过一半的人都写他的字，都变成他的徒子徒孙。那我们当然要学习他咯，可以吧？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魏碑。赵孟頫呢是在浙江跑到北京去当官的。北京呢，当时以洛阳为主，北邙山的这个魏碑就是他们那时候一些皇族墓葬都是刻一种古代的一种楷书，方方的，然后丑丑的这种字形。所以北邙山的魏碑，我认为赵孟頫到了北方去之后，应该也大量的观看。所以因为我看到他的字里面很多用到方笔的这些起笔收笔，所以我才这么想。所以魏碑是方笔起笔，欧阳询、王羲之的体系的、赵孟頫的、苏东坡的、米芾的，他们都学王羲之的，都是用侧笔，所以方笔跟侧笔变成两大体系。同时南宋末年到元朝初年，
大家所形成的圆笔的体系，这样子3个方、侧、圆，这3大体系就变成我们学了三门技之后，3个体系都可以碰触到，啊，叫一举3得。这也是我为什么要学它的原因之2，这样可以吗？啊，如果有人在问你们这些问题，请你这样回答他：你们老师为什么选三门技啊？我听外面人说张孟俯的字很俗气耶，他当了2臣，啊，南宋灭亡的时候他没有自杀，这种人怎么可以学他的字呢？啊，很多人这样问，啊，那你就这样回答他，因为他是属于王羲之的楷书的侧笔体系，王羲之的楷书一件不存，学它就等于学到了侧笔书法。第2个，因为它里面包含了方笔、包含了侧笔、包含了圆笔，十分的丰富，所以值得学它。这样可以吗？2大原因。啊，我先把这个原因先告诉你们，要不然你们死不瞑目，然后说错，要不然你学习不知道为什么选。好，接着我们再进入到它的这个体系里面，横画开始。张孟俯的横画呢，有方笔的，有圆笔的，有侧笔的，所以我们在学它要好好学这3个。第1个我们称为右肩横，所以把左边的，每次要写横画的时候，它是从左边到右边嘛，你要先不是直接拉过去的，要做反向的反弹力，我们叫拉橡皮筋。啊，学习书法，如果你能够懂得拉橡皮筋这个弹性，你的线条自然有力道。啊，就是我要这样写之前，我要先这样子再拉过去，这样就是反弹力啊。我要写线条下来前，我要这样子再拉下来，加反弹性啊。反弹性它力量会很特殊，会很强。但是如果你以为我要写横画，那我就这样写不是可以的吗？错了，这最烂。我写直画，我就这样写不就可以了吗？这最烂。不要这样写，这2者都是最烂的，都是笔倒下去的结果。好，那我现在再把横画呢持续讲。我要写横画，我要先懂得右肩横、左肩横跟中间的细腰横3个笔画。我先写右肩横，我说过要拉橡皮筋，所以我要写短短的，左边比较胖，右边比较尖，就必须这样重一点，拉过去。这边比较重，这边比较轻，这加右肩横，可以吗？再一遍哦，拉过来。老师，你拉的时候，它笔已经在纸上有痕迹。刮擦，刮，毛笔是刮的，所以用笔尖的这个部分去刮纸，而不是跌倒了，是磨纸，不是跌倒。所以你以为写字是抹，那就不是写，那叫画。笔倒起有什么好写？不好写，笔倒起就倒起，就得败笔。我们现在不用这个写法，要把它站起。各位，站起来就是你现在要在老师的身边学习这个书法最重要的一个关键，要学习让笔站起来。再变哦，所以我的方法是先把整个笔哦，在这一个面里面把它全部把它沾浓的湿大的墨，那笔尖的墨会滴嘛，就把它刮掉一些，用大拇指、食指、中指碾成180度一字形的起字，这样开始写这个字，侧笔、方笔都解决。那这个一字形起字对准左上角到右下角这个角度，然后有点立起来，这样看到我的碗有点立起来，这样写字最棒。如果你写的是趴下去的碗，那你的每个线条呢，末端都会齐起的，那这个齐起的就不是我们要的线条。这样理解吗？要这样子。好，那毛笔的笔尖要有点一字形的起伏。好，接着我们讲左肩横，像这一段，左边稍微轻一点，好，就这样写。逆笔一样是要往右边前，先往左边轻一点，再推过去。你看，推不动，因而有那个摩擦力，才是真正的线条。推不动。如果你能够很轻松的抬过去哦，那叫画字。太轻松就画字，应该要推不动才对的。推不动，那个是好线条。推不动，这叫做左肩横。所以我们把右肩横搞定，左肩横搞定。
再来是细腰横，细腰横的写法一样，把毛笔刮扁，整支笔在墨哦，不是只有笔尖哦。很多人写字写到2笔就没有墨，因为他这里都没有墨，白板，那是错误的。直线跟横画呢，把它讲清楚。直线大概有分3个，下尖竖、上尖竖跟细腰竖，就是我要写下来之前，我要逆笔推过去，再拉下来，逆笔推过去，再拉下来，这个叫做下尖竖。轻轻一点点逆笔推下来的时候，底下比较重，这叫上尖竖，像人，这就是上面尖尖的，底下胖胖的，这个地方就尖尖的、胖胖的，看得出来吧？这个重重的，这个轻轻的，这是下尖竖，对吧？然后像中这个就是中间可以略提腰，提细一点点，底下重重的，在末端再一点点刮过来，这个就是所谓的细腰竖。一点点。